stretching out the borders of my frontier soul, filling up the valleys with cities of song, love and hope and trust. Oh, have a place to belong.生的爱及责任照顾你一辈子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好，谢谢。你们两个在个性方面如果有意见的时候，希望你们互相多包涵，多尊重对方。往往最好是想对方的优点，婚姻生活幸福美满快乐，早生贵子，那我早一点当阿公阿妈。那在这边呢，我也不会说一些感伤的话了。不过哦，在今天大好的日子里面呢，还要祝你们哈，就是能够健康、幸福，还有平安喜乐。好，谢谢。然后谢谢爸爸妈妈，就是从小到大就是这样栽培我，然后什么都供应我最好的。然后我觉得就是从小到大接受到很多你们的爱，然后供应都没有缺乏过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很感谢上帝让我可以生长在这个家里面，那我觉得很幸福，谢谢你们。
我会学习如何成为一个有智慧的丈夫，有责任的父亲，及一个顺服的而孝顺的儿子。我爱你们。